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中国电影报道，我是经纬。日前演员林志玲在上海亮相，不同于以往的神采奕奕，这一次林志玲好像有点憔悴。记者在一打听呢，原来这和她正在拍摄的电影《刺林》有关。当天的活动上，林志玲身穿一袭白色流苏低胸裙亮相，美丽又飘逸。不过仔细看上去，她好像有点疲惫，两个眼袋十分明显，著名的娃娃音也多了一些沙哑。很搭是吗？眼下林志玲又要赶拍电影《刺林》，又要抽空出席宣传活动，来回奔波，想必十分辛苦吧。不会不会，对，有点感觉今天来放松一下。不管怎么说，林志玲确实为《刺林》付出了不少努力，顶着片场高温，冒着沙尘暴，还要和周杰伦一起骑着摩托车冒险，两个月来耗费了大量体力，难怪林大美人这脸上都长皱纹了。不知道他有没有做点好吃的来保养一下呢？会会会，对。为什么拿手的？都是家常小菜。刺林的拍摄已经接近尾声，林志玲表示，就算为这部电影累得变老了几岁，她也是无怨无悔。我们应该在大概几周就会完成了，对。然后，我觉得对我来讲是一个也不一样的尝试。